今天这台车呢，应该是属于修车界的一个医疗事故了。这台车呢是到店维修底盘异响，换了2个卡钳，卡钳特别松旷。在我们检查的时候呢，发现左边这个平衡杆和下支臂，还有这个元宝梁完全是抵死的状态。右边这个呢，就是属于一个正常的状态，它这个距离呢是非常远的。据车主描述呢，这个底盘异响的话也是困扰了他很久。期间的话，他更换过减震器、小吊杆，还有下支臂，这些东西都是更换过。我们先量一下这个左右的吊杆长度是不是一样。左边这个吊杆长度的话30到中心孔，这个右边的话也是30，证明吊杆的话是一样长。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个减震器的行程，左边的话基本就是55.5，右边呢51.5，52都不到。经过测量，这个左边的行程比右边长了将近4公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左边的吊杆拆了，看一下平衡杆有没有变形，能不能回到正常的位置。这个呢完全顶死的手里根本拉不出来，还是要上道具。这个吊杆拆除以后，平衡杆立马就回去了。你看这个位置差了多少？像这种情况，在过颠簸路行程比较大的时候，这里还是会产生碰撞，这里的话就会相互碰撞。你看，都磨到卷边了。左右行程不一样以后，还会导致这个平衡杆来回窜动。你看这个窜动痕迹。右边这只减震器呢是原厂没有换过的，16年的车，这个16年的减震器问题肯定出在了左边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减震器拆下来一探究竟。这也太轻松了吧，轻轻一压就松成这样了。我感觉这种弹簧行程的话，用这个垃圾的刀子给你们表演一个徒手装减震器。你看这个徒手都很轻松，就压下去。还有这个减震器，你们看这个叫减震器吗？这个有减震效果吗？现在呢，我们是买了一个这个原厂拆车的，因为像品牌件的话，它都是只有这种长的减震器，像原厂的这种短的，它是缺货，没有货要发货，并且非常的昂贵，所以选择用一个这个拆车的。这个拆车的话，成色也非常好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阻力，这个阻力的话就非常的好，这个才叫减震器嘛。然后这个回弹的话也还行，毕竟这个原厂1/5的价格，像发货的话时间又样子长，等不了，并且非常贵。像这些国产件的话，功夫的话在外观上，件换错了就不说了。你看这个叫减震器，这个，所以我们平时修车还是要细心一点，不能一味的去相信卖配件人说的话，因为配件的话它都是问所谓的厂家。你看。就像这种垃圾厂家，他本身就有包造的，他知道个啥？现在换完了，经过路试，这个异响的话也成功排除了。像以前的话，它主要2个异响，一个就是卡钳那种特别碎响的咔啦咔啦咔啦的声音，还有一个就是颠簸比较大的时候咯噔咯噔的。所以说这个修车啊，还是那句话，找对人都没用啊，一定要用对东西，用好东西，问题才能解决。